新鲜业界消息来看到，香港名称贵妇城伫咧小巨蛋办第二场的演唱会，穿的汤光的西米岛，互人看到伊汉草实在有够好。过程嘛讲到这几年伊咧做演员、翕电影，也毋过伊拢无放袂记哩。伊唱歌的路是为台湾开始起步，为了要回报歌迷，贵妇城嘛唱到中秋节上届调时的歌曲《月娘代表我的心》。我的情也真，我的爱也真。 月亮代表我的心。为着要感谢台湾的迷众，成城贵妇城特别来几啊条应节歌曲。这个演唱会现场来整做大型的 KTV。心现在还在跳，恋也一直在发烧，心里塞满好多对你忘不了。虽然讲这几年把这个工作的重点甲选去电影。 嘛得到真侪奖项，不过这个贵妇城，伊拢无袂记哩伊对台湾特殊的感情。我的唱歌事业是从台湾开始的，所以在我的生命里面，只有有演唱会，我一直都想着快点回到台湾。好亲像是惊过头感伤，贵妇城嘛不闪时送福利予伊的迷众。 看伊安尼三不五时啊，佮甲这个白雪雪有金片的这个西装甲舔开，来展现伊的好身材，互观众看到安尼叽叽叫。哦，脱衣服啊！怎么样呢？我身材怎么样？下班機情下已無效，下首歌原來錯過了熱鬧。 不管是情歌、緊歌，攏互这个觀眾會當有甜甜的聽覺甲視覺的享受。天王大出橋來回歸台灣，嘛無怪互伊的迷眾是安尼對伊足大心愛袂煞。記者綜合報道。